姐姐，啊，张眼睛，我妹妹都到了可以嫁人的年纪了，时间真的过得好快。我觉得我吃亏了，我都没有看到你出嫁。等这场婚礼办完了，你和姐夫必须再补办一场婚礼。好好好。姐姐，你手上的恶念真的没事吗？不是都说了吗，戏与歌都散了，当然没事了，就是看着还有点吓人，可能过段时间就消了吧。真的吗？嗯，那就好。等你嫁了人，姐姐也可以安心离去了。余生，你在这儿啊，我找了你好久，你快跟我来，我给你准备了好东西。什么好东西？我还得筹备我妹妹的婚礼呢。他们的婚礼又不是我们的，况且府里还有这么多下人呢。走。哎，府里有这么多人，让他们操心去。走。哎，小心。来，你坐好。啊！哎，你小心点。嘘。怎么样？这是只属于你一个人的烟花，喜欢，太喜欢了。还有呢？这簪子可大有来头，我把它取名为云鸾簪。云鸾簪，嗯，云裳无鸾，相爱不离，今生来世
高堂。心知道那是什么吗？今天你们俩不管谁死，另一个也都活不成。你不是舍不得杀掉这个男人吗？
你不是宁可舍掉自己也要保住他的命吗？这天底下哪有那么好的事？你们杀了我最爱的人，我也要让你们生不如死。叶三，今天如果你不杀了你最爱的人，念慈就会给你陪葬。妹妹，男人，我好想看看你怎么选啊！什么最爱的人啊，说什么笑话呢？我跟你这女人从头到尾都没有感情，只有利用。你在说什么？今日不管做什么选择，你还有你都得死。真是一群蠢。不过你们这种自相残杀的戏码，我爱看。乌鸾，云裳，你真以为我爱上你了是吗？你太天真了。从在盈秀楼第一次见你，我就知道你是细雨阁的杀手。我之所以把你带回来，不过就是为了打探细雨阁的消息。你现在是故意说这样的话吗？你以为我会信吗？我们不过萍水相逢，我为什么那么轻易就帮你赎了身？你想过吗？为什么我那么快就查出璀璨坊有问题？你想过吗？还有平西王，你想杀他，我就带你去了寿宴。你想过为什么吗？那之前的劫匪，你还替我挡一挡？对，我是替你挡过一刀。但那不过就是为了让你能更信任我。你不用故意说这样的话来激我做选择。我们在一起的这些日子，我能感受得到。你现在说的每一句话、每一个字，我都不会相信。即便我们之前有过隐瞒，但我了解你。了解。你不是一直把我当成草包吗？谈什么了解啊？现在这个才是真的我，懂吗？我只是跟你逢场作戏，而你却当了真。
还替我杀了十二。真是可笑。可我若告诉你，就是我自己买的凶。你说什么？乌鸾，这不是可以开玩笑的事情。有那么惊讶吗？我不光买了，还买了两次，还有一次是顾平章的。要不然我怎么让你们细雨哥能主动来找上我？还有他，你以为他是主动来找上你的？不，是我主动引他上门的。一个二个蠢得要死。乌鸾，我对你一片真心，你为何要如此待我？我不信，那你既然都已经得到你想要的，为什么还要去百花巷寻我，与我做寻常夫妻，又要接我回来？那就更好理解了。我不喜欢你，可我更不喜欢顾平章那个女孩，所以我就利用你取消了婚约。至于为什么把你接回来，那不过是我跟细雨哥做的交易，我就是想看看你是不是接了杀我的任务。那这个呢？遇上我了，相爱不离，今生来世不予拒绝。你自己觉得呢？那么多戏我都演了，一个簪子罢了。
报，国舅公府已被炸成废墟，属下等人搜遍全府，无人生还，已经都分不清哪个是国舅爷了。子琪，我来看你了。你在这儿过得还好吗？这世界当真可笑。我原本想着等你跟云罗大婚之后，我自己死了算了。没想到却连累了你。我自己却活了下来。对不起啊，事后你说了那么多伤人的话，我找了你好久好久，说好的要护你周全，我还是没做到。可我还是不相信你就这么离开了，你躲起来了，对不对？说好了，云上无乱，相爱不离，今生来世不渝君绝，不是吗？爷，爷，哎呦，你可算醒了！你慢点啊，慢点。知道你抱着必死的决心，所以才大婚当日在静宁的茶里让小的放了归西丸，只是这归西丸药力太强了，爷你已经昏迷了整整三个月了。那云裳呢？云裳，云裳。步步为营的心机
雪还丢了你，烟云雨水情难寄，思绪汇成记。海棠微落，梨花鲜血，轻叹此离别，水空流尽了几多愁。阴差阳错的结局，如寒风骤雨，转身如魂的眼睛，怎能说得清。冬水不消那残酒，归梦绕金楼，相思只在豆蔻梢头。东篱把酒黄昏后，又暗香依旧，白下眉头又上心头。忧愁。东篱把酒黄昏后，又暗香依旧，白下眉。忧愁，独饮樽酒倚西楼，望月似帘钩，抬下眉头，忧伤。